12月24日，一股强雷暴系统席卷南加州，多地天气急剧变化。美国国家气象局在当天上午向多个华人聚集城市发布了罕见的龙卷风警报。这一消息在社区中引发广泛关注和震惊，不少当地居民表示，在南加州这样气候温和的地区突然接到龙卷风警报，实属罕见。当天上午10点20分，气象局通报称，一场具备生成龙卷风条件的强雷暴已进入洛杉矶县多个地区，潜在影响区域包括阿罕布拉、帕萨迪纳、蒙特利公园、圣盖博、埃尔蒙蒂以及天普市等多个以华人居民为主的城市。相关气象单位立即对这些区域发布了龙卷风警报，并提醒居民保持高度警觉。约10分钟后，龙卷风警报虽然被解除，但气象局同时表示，强风风险依然存在，上述地区仍处于强雷暴警报状态。这意味着大风和暴雨仍可能持续，对户外人员和交通造成影响。接到警报的许多华人居民在社交媒体上表示，从未想过在南加州会接到龙卷风相关警告，一些人用活久见形容这次突发事件。气象部门提醒，如果龙卷风真的形成，民众应迅速寻找安全庇护所，避免在户外停留，以防被飞散物体击中。气象专家分析指出，虽然洛杉矶县发生龙卷风的概率极低，但在强雷暴条件下也无法完全排除可能性。根据此前周二的气象预测，在本周二至周四的时间段内，该地区发生龙卷风的概率约为 2%。虽然可能性不高，但仍需做好应对准备。专家补充表示，即使真的出现龙卷风，其规模大概率较小，持续时间短，属于弱龙卷风的范畴。但即便是这种较弱的龙卷风，也可能对结构较为脆弱的活动房屋等建筑造成破坏，或导致树木倒伏、电力中断等问题。华人看世界，尽在好视频。